位同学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做张琼芳，那我毕业于台湾艺术大学版画艺术学系。那我这学期呢要授课的课别是版画。那版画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随处可见的，好，那版画的版种分为凹凸平孔。那我们在我们这学期呢，我们要带入的是孔版跟平版还有凹版。那这门课呢，我们希望带给大家是多认识什么是版画，那版画的用处在哪里，还有版画有趣的地方在哪里。那其实版画呢，其实可以是随处可见，譬如说像我身上的衣服，或者是我们常常在使用的印章，或者是基本上处处都有版画。那我们最常使用的呢，就是我们的丝章。那丝章的部分是属于凸版的部分，那我们这学期比较没有带到。那我们今天呢，我们这学期安排的课程，第一个我们上的会是新孔版。那新孔版的部分是属于孔版的一种那它非常的简易，是非常好入门的一个版种之一，它技巧性非常的低，而且非常容易成功。那我们接下来要上的呢，就是木平板。那木平板呢，很简单的来讲，它其实就是平板。那木平板呢，它比较注重的是属于手绘质感的表现。那这个板种呢，非常的简易。那我们只需要一支笔跟一块特殊的木板。那它是利用油水分离的方法来做适应的部分。那第三个呢，我们要带的就是压克力板。那压克力板呢，它的困难度比较高一点，它可以做非常精细的绘。描绘有点像是我们所谓讲的凹版的直刻法。那我们在压克力板用的用具也非常的简单，只需要一个压克力板和一块针笔。然后我们压克力板呢，是属于凹版的一个范畴。那我们这学期呢，就会带到这三个版种。那因为版画在我们的选修课里面，那我希望可以让大家多认识不同的版种，多去尝试。那你可以知道你喜欢的哪是哪一种，那你就可以针对呢某一个版种做大量的创作。那我们这学期呢，我们不会有一个教科书的使用，但是呢，如果同学们呢想要更知道多一点的版画的内容，除了网络上可以找到之外，还有这两本书，一本叫做《版画艺术》。那这本《版画艺术》呢，它讲的是比较通识的。广泛的一种说法，它讲的大部分是历史的部分，还有一些技法。那这一本呢，《20世纪版画艺术史》呢，它其实跟我们的绘画的脉络上比较有直接上的连接，譬如说某一个艺术家的作品，然后来带入现代艺术史的当中。对，那我还有讲就是孔版，孔版的部分就是像我们的衣服。像我们所有穿的衣服都是利用孔板去印的那我们这学期其实非常简单，我们这学期呢没有所谓的考试，我们这学期只有在需要做到这我刚介绍的版种的练习，你们需要交作业那我们作业的打分数的方式呢，是因为我们木平板我们会做两种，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有四张作业，然后四张作业呢分别就代表25%、25%、25%、25%，所以呢你少交一张作品的话，我们就少一个25%的分数，然后呢，我们分数会打在期中跟期末，所以期中呢就是25%、25%，期末25%、25%，加上你的出席率，就是这样子。OK， 如果有什么问题呢，同学都可以自己来问我。然后我希望呢，大家对版画是有一个比较积极的一个想法，因为其实版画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技巧。那因为它可以很容易的入门，那你可以也利用版画呢做很多不一样的变化，譬如说像是橡皮章啊凸版啊，它就可以很坚硬的做一些不纹的印花。那其实每一种版种都可以，就大家希望大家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来修课。